知道钟汉吗？他是蝉联音效王的神秘人物哎。看到你这副模样，就知道期末都没交，还要跟人家当音效王。为什么你音效作业都不做，还跑来卖豆腐？我先吃个东西，再打个几圈。操你妹的，一假赛！先生，你有看过谢宗翰吗？妈的人，你怎么可能找到他？你就是找音效王，找到 K 效的劲乐。到底说不说谢宗翰在哪？他不可能出现在这世界上。各位男士女士，第10届冠军谢宗翰。为什么突然间谢宗翰跑了出来？这样走根本赢不了他啊！所以我当初没有参加第2届世界音效王大赛。打到中风了，啾咪！靠腰这么帅，难怪我的学生这么爱我。我看我还是不要参加好了，谢宗翰实在太强大了。进院，进院！如果我在世界音效王大赛看不到你，你就再也看不到劲乐了。到底要我怎样？交出期末作业来输赢啊！打倒谢宗翰只有一个秘诀，就是交出期末作业。最后还要跟他说宗翰好帅，他就会给你加分，你就可以拿到世界音效王的冠军了。